23号施子硯同学，你的大骨的力道很清晰，颗粒很明确，这是很不错的。然后你的拍子掌握的也很好。我一点就是你在16分音符的后半段那个力道有点散掉了，然后特别是你刚开始那个三在四里面的节奏，那个清晰度一定要出来，那个清晰度让人家没有感受到你那个下去的那个重力感，这一点可以再修正一下。加油。